虾米，高美湿地也有大闸蟹。讲到高美湿地，你想到的是美丽的夕阳、丰富的鸟类生态，还是烧钢琴？今天我是要推荐你来这里吃螃蟹啦，但是身为一个注重生态保育的吃货，不是推荐你吃这种，而是这种。这个就在高美湿地旁边的养殖场，连大闸蟹也讲究生态养殖。里面有混养一些虾子，就是溪虾，啊，也要放养那个大头鲢、草鱼，都给它生态平衡。一起长大的鱼、虾、蟹美味，在这里可以一网打尽。活跳跳的西虾直接放进沸腾的油锅一炸，就变成超刷脆的开胃料理。新鲜现抓的台湾鲷，简单加个姜丝煮成鱼汤，滋味就很鲜美。差点都忘记重点是大闸蟹了，这里的做法很特别，进蒸笼前老板会把螃蟹浸在这个混合了盐巴、姜片、胡椒的米酒里3到5分钟，蒸熟之后再喷上少许绍兴，看看这在高美湿地长大的大闸蟹肥美的很啊。